今天给我的理想安排一个非常重要的配件，理想车主，你知道这是什么吗？来到后排可以看到，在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各有一个空调出风口，它这个原厂没有做任何保护，缝隙非常大，而且和地板还是一个齐平的状态。像我们后排乘客脚底的沙石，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一旦滚入这个出风管道里面，就会产生一响异味。想把它清理出来，要把整个地板拆掉，又费时又费力。所以我们理想新车提回家第一件事情就是给后排安装这款出风口保护罩。它背后的话采用的都是无痕胶、饲料背胶，然后直接往上一卡就可以了，非常美观贴合，有效避免杂物进入，同时不影响正常出风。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